是柯天宪牧师描写70年前228当时台湾悲惨的情景，历史创伤的心声。阿母的心，伫迄一年、迄一日、迄一年，互唱声行到今仔日，想着当时的情景。 叫天天袂应，叫地地袂灵，到单想着就心头严。无因无单，人掠厝拆，鸡仔鸟仔掠甲无半只，无理无由，互阮无厝无收，无冤无仇，掠去关，掠去拍。 掠去献球，掠去枪杀，找无新尸，害阮家庭散形破碎。阿母的心，亲像针伫位，一暝哭到天光，目屎阴甜规面床，听到的人心酸软，哭声对台湾头。 传到台湾尾，失丧的心痛，啥人甲阮陪啊？2月，樱花吐艳，桃花、李仔花开温顺，胭脂花点胭脂，道观得啼春，努力要医治历史的伤痕。 阿母的子孙，毋通袂记得历史的教训，公义、民主、自由的路径，还真远真长。牵手拍拼，心相共，总有出头天的迄一